孙小姐，方大人，你这是要回去了？我在等人，您先行。哎，你去替我谢过穆大人，就多谢他今日以来对我的照顾。只是，成日与这么多男子打交道，实在是有损女儿家的清誉。起初是我不懂事，才行错了路，而今醒悟，就此别过。这位姐姐，请留步，无需转达。这几步路，多少人走得千难万难，吃尽了苦头。有人一步登天之后，还要用小人之心揣度，真是可笑至极，可悲至极。穆大人这话可是错了。燕雀纵有鸿鹄志，却也无力上青天。命数使然，淤泥如何攀得起云端？攀？你这话恐怕说错了。我今日所得，全是凭自己挣来的。再说了，在我心中，排首位的，永远是这官途。见过帝王殿下。虽然我知道我在你心中无甚地位，但你也不用这样天天挂在嘴边吧。穆大人，哎呀，好巧好巧啊！哎，孙兄，这是做什么？这些日子，云云胡作非为，给你带来了许多麻烦。余兄，实在是过意不去。我代舍妹向你赔罪。哎呀，孙兄何必如此？我并不会随意迁怒于人。是我无颜面对你。你是你，他是他。再说了，他现在都已经离开户部了，这事儿就算过去了。啊！哎呀，孙兄，行了行了，都别站着了。我们在这风月场所，就别聊那些无关风月的事儿。来来来，都坐。就是。沈兄，你我二人敬孙兄一杯。好，那就让余兄再敬你们一杯。来，我们接着喝。啊，来，孙兄。接着喝。哎，我就知道你们俩定能平步青云，一个户部郎中，一个吏部郎中。啊，在我们同科当中啊，可谓是飞升迅猛。好了，孙兄，你也别这么自谦。你又不是没有真才实学，若不是受家族负累，估计你早就平步青云了。沈兄，你说的莫不是江左？这孙家已经出了一个淑妃和工部尚书，又如何能再出一个工部郎中呢？你们是不知道啊，我呢是
真愿意在工部主事这个职务上做到告老还乡的。我明白了。我也明白了。村兄，你明白什么了？这个桌子的边切的不直。来，把我的尺拿来，我给他顺顺。村兄喝高兴了。切的不直。来，沈兄，咱俩再喝一点。来，喝酒带我一个。王爷，您为何不过去？他们同僚交际，本王又何必打扰？这穆大人和别的男人觥筹交错，谈笑风生，王爷不仅得苦等，还得暗中保护他的安全。来，再喝一杯啊！来，是我给你夹的啊！来，哎，王爷真大度。村兄真是好福气啊！来小清宫喝酒，嫂子不但不生气，准备了解酒药，还派人来接他。孙兄夫妻间感情一向很好，真是令人羡慕。我送你吧。哦，不必了，沈兄，我还有些事，那我就此别过了。大人自便。王爷，您不是先回宅院了吗？不希望我来，难不成想让沈惊鸿送你回去？王爷，谁人不知沈兄心系公主？您怎么这样的脆齿？谁叫有些人总不把我放心上？哪有，明明很放在心上的。哎，对了，王爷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你今日跟我说的那些话，都是真心的吗？那烂桃花是什么意思啊？你说呢？我说，哦，我明白了。王爷，您这是在说您自己呢？您不就是我的桃花吗？流水闻到音乐儿圆，轻轻洒落你眉眼，星河